低轨道卫星爆发性成长是什么？首先大家都知道低轨道卫星就是把卫星发射到1500公里以下的地球表面轨道。这件事情把它发扬光大的就是马斯克成立的 SpaceX 太空公司，旗下 Starlink 计划就是要铺建一个低轨道卫星系统。而目前低轨道卫星我们分成3个阶段。第一个阶段从2019年开始 ，SpaceX 就发射卫星直到2021年开始进度。而森达科此时就是低轨道卫星受惠的公司。第二个阶段从2023年开始，SpaceX 更专心在火箭的回收，而像是地面接收站以及低轨道卫星相关的零件开始降低自制的比率，而自制比率降低代表外包比率更高嘛？那谁是这些零件的拿手供应商？就是台厂。所以我们打开森达科的股价可以看到，森达科的股价有2次火箭般的升空。第一次就是2021年切入到低轨道卫星，从50块就涨到229块，涨了4倍。第二个就是2024年森达科受惠 SpaceX 外包零件股价从150块涨到最高的497块，也涨了3倍以上。而第3个阶段是大家比较不知道的，我们整理3个重要的催化剂。2大客户S 客户跟 A 客户都持续降低零件的自制比率，这让森达科的低轨道卫星占比将逐年大幅升高，并且保持高毛利的产品属性。现在的卫星频宽从原本的 KA 段及 E 频段再加入 QV 段以及 W 加大频宽后，除了元件的数量翻倍之外平均单价还可以再增加1.5倍。第3个就是 A 客户的加入。过去A 客户制造卫星的速度非常的慢，一天顶多1颗甚至2颗，目前上升至1天4颗以上。除了现有的卫星筹载订单2025年 Q4将出货卫星新产品卫星间连接的 ISL 产品，平均单价及毛利都会优于前一代。所以总结来说像是客户降低自制比率新客户加入大幅贡献出货量，以及本身卫星就增加频段都会大幅增加出货量。同时在原本的卫星以及客户的2大领域都出现明显的成长。那指标股当然来看就是森达科从2023年低轨道卫星的比重15.2%成长到2024年的42.8%，甚至到了2026年将占比到65%以上，2027年还会再更高。这就代表森达科的获利将从明年再挑战15到16块，2027年也会更高。按照现有的本益比水准兆丰跟宏远的报告也分别给到546块跟605块的目标价。那么还有其中一家最近很强势的公司就是2313的华通。华通除了上述的低轨道卫星零件已经满载之外占比超过20%，近期还挤入了 CSP 厂 AI ASIC 的 PCB 板供应链。所以华通身上2大业务低轨道卫星跟 AI 将成为2026年之后高速发展的公司，也难怪近期可以看到外资爱不释手，就是要买。低轨道卫星你准备好了吗？等着跟着我们一起升空。